我愿意走进这里是你的荣幸，希望我的房间外能有一个小花园。辛苦你了，努力的孩子，我会认可你的。今天将会是谁在我的剑下绽放呢？这一地的花瓣真是美得无与伦比，暂时放你一条生路，与此绽放直至荼蘼。暂时放你一条生路，这将是最美的花语。希望今天我们都没有委托，能在这里好好的休息一整天。我珍惜怜爱着花园里的每一朵花，希望在我的养育下，它们能让枝叶变得锋利，化开苦难，让灵魂绽放成最漂亮的花儿。条条框框无法困住想要盛放的愿望，在黑暗中生长的枝叶迟早会将这些边框击碎。拿钱办事，最正常不过的生活方式。顾客获得方便，我获得快乐。比起那些为了空泛和不切实际的目标就往前冲的家伙，我还是更喜欢现在的生活。无人触碰，也无人喜爱。尽管寂寞难挨，却能更加灿烂的盛放。别仗着我的宠爱乱来啊，否则你也是我花园泥土里躺着的那几个之一了。哎，我知道我很漂亮，所以你才想每时每刻都看着我。我拿不起我的外套，能麻烦你帮我披上吗？下次这种事交给别人吧，不适合我。现在的我还不能让你满意吗？